准备一张正方形纸，15×15厘米，沿黄色线向上对折，像我这样做，沿黄色中间线向下对折，底角向上翻折，对折，沿红色线向上对折，我们吹着海风，听着海伦低音，打开，由内而外向上翻折，白色沙滩的尽头，彼岸的世界繁华，年少的十字路口，轮船就完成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